奇闻不知何处寻，密探方知在此间。大家好，欢迎来到本期视频。最近2天，东航飞机失事，牵动着无数人的心。我们本来以为生与死的距离很远，但没想到就是一瞬，很令人心痛。而人类的航天事业同样也是在这样不断的摸索和探究，不断的在失败中总结经验，才发展到如今的程度。可以说，航天探索是人类最伟大而又最艰难的事业。尽管工作人员会尽可能地排除不确定因素，但是也无法做到万无一失。在这条探索未知与冒险的道路上，人类还是付出了不少血与泪的代价。以下就盘点了航天史上最为严重的10大航天灾难，相信大家不少都有所耳闻。1. 挑战者号航天飞机灾难1986年美国东部时间1986年1月28日上午，全美的学生们正满怀期待地观看着挑战者号航天飞机发射的 CNN 视频直播。一位机组成员之一的克里斯塔·麦考利夫将成为进入太空的第1名老师。然而谁也没想到，挑战者号航天飞机刚升空73秒就发生了解体，机上7名机组人员全部丧命。这也是人类太空史上最大的一次空难，也是人类第一次在太空牺牲，至今给我们人类打击是极为沉重的。而至今翻出来这段痛苦的记忆还是非常惨重的。机组人员在坠海身亡时还活着且神志清醒，而且对讲机里还能清楚地听到他们的求救声音。可这一种我们却有心无力去挽回，这种痛苦真的无法形容。自此之后，很少有航空飞机出现，他们用生命的代价去探索了人类的未知，值得我们每个人尊敬。2. 土耳其航空981号班机空难。1974年3月3日，一架土耳其的麦道 DC-10 客机坠毁，机上全部346人在此次事故中罹难。981号班机的第1段航程于当天早上11时从土耳其伊斯坦布尔抵达，降落在巴黎奥利机场。第2段航程将从巴黎飞往伦敦希斯洛机场。由于当时英国欧洲航空罢工影响旅客，所有来往英法的航班需要激增，因此到了第2段航程，机上共有乘客333人及机组人员16人。下午12时30分，飞机从奥利机场东面起飞，前往希斯洛机场，之后转向北面飞行，以避开巴黎上空。当981号班机飞过墨城时，航空管制员从该航班上收到一段不清楚的通话，而飞机一发生失压，机上以土耳其文播出飞机超速警告，并记录了包括副机长的通话。机身爆开了，可悲的是，就是因为班机客满，导致爆炸减压时地板崩裂，力道加剧，导致液压管线全毁，因此机师无法化险为夷。981号班机随即消失于航管员的雷达屏幕内。稍后981号班机的残骸于阿尔蒙威维尔一处森林内被发现。3. 日本航空123号航班1985年历史上最大的单架飞机事故，是一架波音747飞机坠入日本中部的高原山，机翼在翻开并降落后，机翼夹着山脊，然后向着飞机后部爆炸。机械故障后，飞行员将飞机保持在空中32分钟，然后坠毁在山上。尽管有4名乘客幸存下来，全部是女性，并且坐在飞机后排中间位置。坠机事故发生1个月后，一名日本航空维修人员自杀身亡，并留下一条字条：我正在为死而赎罪。当时原因是飞机因为液压系统的损坏和垂直尾翼的脱落已经无法控制，液压系统全部失效，造成了严重的问题。失去控制的飞机在高空之下忽上忽下，一次都是几百公尺的幅度。据目击者观察，飞机在天空之中就像一个抛物线一样，一会儿俯冲，一会儿爬升，一会儿又保持水平。飞机就是在这样的状态高空之中循环飞行。飞机驾驶员虽然极力阻止这样的飞行方式，但是他们无法控制，
而事后日本方面的救援也没跟上，整整24个小时之后才到达救援现场，这也导致了救援时机延误。4. 印度航空182号班机空难。1985年，182班机是印度航空的定期航班，执行多伦多到孟买航线。在前往伦敦的航段中，在31000尺的高度中，前货舱的一只行李发生爆炸，导致爆炸性减压，飞机被炸毁，飞机碎片掉入深海。被炸毁的 VT-EFO 在伦敦希斯罗机场摄于失事前13天，1985年6月10日。事发前，飞机上紧急加装了一只发动机。1985年6月23号，一架波音 747-237B 客机执行此航班加拿大前往英国的航段，突然于爱尔兰领空爆炸，坠入该国西南部的大西洋。机上共329名乘客及机组人员全数罹难。加拿大执法部门后来认定，事件系锡克教分离运动组织发动的恐怖袭击。印度航空182号班机空难是有史以来导致机上死亡人数最高的航空恐怖袭击事件，和发生于水域上空的最惨重空难，也是加拿大历史上最严重的大规模谋杀事件。5. 土耳其航空981号航班。1985年，道格拉斯 DC-10 的设计缺陷导致一架载有335名乘客和11名机组人员的飞机在从伊斯坦布尔出发，从飞往伦敦希斯罗机场的奥利机场起飞后，在巴黎北部的艾门农维尔森林坠毁。飞机从奥利机场起飞后约10分钟，由于舱口未能及时上锁，左后舱炸毁，行李处理人员在没有正确锁定销定的情况下将它们强制关闭，导致机舱爆炸性减压。这次坠机事故仍然是最致命的单人飞机坠毁事故，没有幸存者，这是法国领土上最严重的事故，而欧洲是第2严重的事故。6. 马来西亚航空17号班机。2014年，一架从阿姆斯特丹飞往吉隆坡的马航波音777-200飞机在俄罗斯边境附近被击落，这很可能是由分离派叛乱分子与东巴人在顿巴斯战争期间控制该地区的亲俄罗斯部队所为。飞机坠毁在托雷斯附近的一片荒原时，机上298人全部死亡。由于2014年初开始的克里米亚危机，一些航空公司已经开始避开乌克兰领空。国际民航组织警告该地区的客机有危险，但并非所有成员人都改变了航线。2016年9月，荷兰检察官得出结论，用于击落飞机的导弹已从俄罗斯运至乌克兰东部，并补充说，坠机发生后第2天，运载火箭返回边界，该地区的冲突仍在继续。7. 伊朗航空655号班机。1988年，IR655由伊朗航空经营，是往来伊朗阿巴斯港及阿拉伯联合酋长国迪拜的定期航线。1988年7月3日，两伊战争期间，伊朗航空一架空中客机 A300B2-203 型飞机被美国导弹巡洋舰文森斯号击落。这架飞机由一个超过7000个飞行小时的资深机长驾驶，比原定时间推迟27分钟起飞，起飞后就往波斯湾直飞迪拜机场。飞机计划爬升到14000英尺之后，巡航一段时间就在迪拜降落。当时正值两伊战争结束前夕，美国军舰文森尼斯号正在伊朗水域航行，舰上配备了当时非常先进的宙斯盾防空系统。上午10点24分，客机离军舰11海里，文森尼斯号发射2枚 SM-2MR 导弹击落客机。据美国政府称，当时是文森尼斯号误把客机以为是 F-14战机，而当时同样在附近执行任务的美国军舰塞茨号的舰长在最后关头辨认出了其为客机的真实情况，并提醒客机转向，最后还是没能阻止悲剧的发生。
290名乘客和机组全部罹难。8. 美国航空191号航班1979年，它是美国航空一班从芝加哥奥黑尔国际机场前往洛杉矶国际机场的定期航班。1979年5月25日，北美中部时间15时02分，执行该飞行任务的一架 DC-10-10型客机在跑道上大约滑行了6000英尺后，塔台管制员发现飞机左侧引擎突然脱落，并向上飞起，越过机翼后砸在跑道上。随后，飞机拉着一条由燃油和液压液泄漏形成的尾滑尾迹，以正常姿态爬升至距地面大约350英尺。当飞行员意识到时，一切的操作务按照正常的单发故障处理，拉起机头爬升并降低速度，保护剩下的引擎，防止产生更多的失速，这样导致了右翼还在提供升力时左翼失速，飞机在325尺的高度失控，机头向左倾斜122度朝向地面，最后在离地31秒之后撞向地面，飞机最终失速坠毁，机上271人及地面2人罹难。9. 特内里费空难是指在1977年3月27傍晚，于西班牙北非外海自治属地加那利群岛的洛斯罗迪欧机场发生的跑道相撞事件。2架波音747客机在西班牙北非外海自治属地加那利群岛的洛斯罗迪欧机场的跑道上高速相撞爆炸，导致2机上多达583名的乘客和机组人员死亡的惨剧。如果不计地面人员的伤亡，这场空难至今还是死伤最惨重的空难，也是在911事件发生之前总伤亡人数最多的航空事故。我们现在回顾起来，它们也是一场令人非常震惊的空难。这一个个数字的背后，代表着无数家庭失去了至亲，一些调查出了真相，但一些至今未能够得到真相，比如马航事件，还有如今的东航事件。我们同样也期待一个真相，但同样也祈求有人能活着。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下期咱们不见不散。